隔分钟带你看机器人同乐会哦。辉达第4季财报出炉，营收跟 EPS 双优于市场预期。不过重点要看到毛利率哦，因为去年第4季的毛利率73.5%，年减3.2个百分点哦。公司表示，新的数据中心的产品更加的复杂而且昂贵哦，所以说导致盘后股价呈现震荡走势哦。回到台股受到这个 MSCI 调整权重以及228连假的影响，那么加权指数爆量5229亿哦，收在23053点，下跌349点，一周下跌677点做收。那么近期传产吸金明显哦，散装航运强劲譬如说像裕民、新兴、四维航等个股都有所表现哦。那么散装周四多档股票都留长了上影线这一点就是操作上遇到急涨不宜追高。还有下周一工具机展哦，机器人概念股票包括像昆银、隐汉、华金科等个股可以持续做关注哦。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